生，最近孩子反复咳嗽，请问是过敏引起的吗？很多家长认为孩子反复出现的呼吸道症状是跟孩子免疫功能不强或低下有关，因为咳嗽是我们大人不大容易接受的孩子的一种表现。实际我们要想，一个免疫功能多么低下的孩子，他会反复的被感染。那反复感染过程中是否仅有咳嗽本身，应该还会有发烧或其他的表现。如果仅仅是呼吸道的这种反复咳嗽，我们是不是应该考虑是反复刺激造成的？那这个反复刺激是什么？不可能是病毒或细菌，因为它们可以引起全身的其他的表现。那仅仅留在呼吸道的这种咳嗽表现，应该是孩子吸入了一些自己认为不能接受的东西，往往就是过敏源。比如说孩子吸入了尘螨，孩子吸入了一些我们认为的霉菌等等这些东西。所以我们一定要记住，只要反复的咳嗽为主的，其他症状都很轻的或没有什么其他表现的，要考虑是过敏。我们可能通过一样的实验能够证实，我们给孩子吃抗过敏药物，发现咳嗽明显减轻，其实不是治好了，是证明他有过敏。我们一定要寻找过敏源，找着过敏源以后，尽可能解除过敏源，才能预防反复咳嗽的出现。